的爱情开门关门，我怕的是我不会永远天真。我的爱情开门关门，我怕的是根本没有对的人。我的爱情开门关门，我怕的是他说的我们不是我和他两个人。你的门开了，我们却害怕了。爱情你怎么了？你的门关了，心又寂寞了。我们只不过想要快乐，我们只不过想被人看到旋转门，出不去也闯不进来。开心关心开关开了有关。谢谢。